11月10日至13日，亚太经济合作组织 APEC 峰会在美国夏威夷檀香山举行。就在媒体聚焦亚太21国领袖和来自世界各地的CEO们讨论经济议题之际，场外抗议和表达诉求的团体们也同样受到关注。约50位居住在夏威夷、来自台湾的美国人，他们在高峰会的第三天，在主要会场檀香山会展中心附近聚集，然后游行到会展中心。我是很高兴大家可以来这边开会，但是如果为我的祖国台湾着想，我是很觉得很痛苦的，因为台湾不能很正式的派台湾的总统来参加这个会议，要派一个就是代言人，这样的话我觉得对台湾是很不公平的。因为这个 APEC 不认为台湾是一个国家，他是用台北 China 的名义邀请，虽然有代表来，但是他 还等于是二等公民呢，所以在国际上，所以我们希望把这个意见表达出来，我们是一边一国，就是跟全世界讲台湾是属于台湾的，不是属于中国的。参加抗议的是来自檀香山台湾侨民的3个团体。台湾今天的自由民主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，就是经过了很多很多的努力才到今天的这个阶段，所以我们很珍惜台湾的自由民主。要谈和平协议的话，要两个国家的社会的组织结构应该接近的时候，所以台湾现在是自由民主的国家，在中国还是一党独大的时候，所以这是一个很时机还不是成熟的时候。因为人民有表示的自由，所以在民主世界潮里面要表现我们台湾的人的意识到底要怎么做，所以因为现在马政府要主张和平协议，那么协议不是只有政府在决定，是人民的。你看那个埃及啦、突尼西亚啦，他们是民主的潮流，不能只有人民、只有政府在决定，是要人民来决定。1991年，台湾作为经济体正式加入 APEC 后，一直是一个被高度肯定的成员，许多国家非常珍视台湾对 APEC 的贡献。新唐人记者张迪，夏威夷报道。